身的那个皮肤是敏感性的肤质，所以我很怕我洗完的时候会有比较红肿的现象。那洗完小白花的那个洗面乳之后呢，我会感受到我的敏感性的症状会减轻了很多，而且洗完之后呢，也是就是皮肤表面也比较好，细致一点点。谢谢。